来，请来到我们的舞台中央，欢迎。哇，今天是便服哎，超帅。我们来到舞台中央哈，对，我们是的，我们今天穿得非常的帅，是的，来先来做一下自我介绍，打个招呼吧，有点拘谨，对，来到舞台中央，是的，是的，重点是你们来到去舞台中央，对吧？是不是这个奖杯？我们先把它忘掉，对，可以吗？好的。来，有请我们的狼队的队员们自我介绍，来，有话筒吗？好，啊，大家好，我是乱世小帅，上来就这样吗？我是枪手大厨，哦，大家好，我是灵魂舞者，灵魂舞王，说错了，灵魂舞王，灵魂舞王，可以可以，别开了。大家好，我是CC飞兵。大家好，我是CC欢欢。大家好，我是狼队的荣誉队员。可以。现翻不拉屎的。可以。是谁指使你们这么说的？八七，告诉我他的名字。是你们自己想的要上来给大家这么一个 surprise， 还是有人指使你？就是这个样子。你说的是我吗？对啊，你们很少会。然呢？好，你说的是我还是？你们每个人的介绍好像都有点不太一样哦。就啊，自己脑洞大开，然后自己脑洞大开。对对对对，临场发挥。临场发挥，啊，也就是说剩下所有人也是临场发挥，对吗？确定吗？你们今天为什么会突然这么开心呢？啊，对啊，你们平常问这个问题，不是你平常都会这个样子？平常都是大家好，我是狼队的四八七，但今天为什么一下子这么放得开？这。冠军之夜啊！哦，冠军之夜，所以很开心，脑洞大开，结果剩下所有人也都非常的买账，对不对？那来分享一下吧，就是先来分享一下心情，因为我们这次深渊感觉打的还是非常不容易的。我记得总决赛的时候还是挺惊心动魄的，而且这次是与日本赛区去做一个比拼，所以先回味一下当时深渊舞的整场比赛。小队长，讲两句，啊，总结发言。就是一路打过来，因为。虽然有跟他们就是约训练赛这个东西，但是在赛场上，因为是跟国外队打嘛，压力还是有，我觉得是比跟国内打压力要大很多的。然后啊，其实总结一句话就是，爱丽丝差太多了，要不想不赢都难。给 FMVP 画图，有什么最大感受吗？现在回想一下。红飞没上场。哎呀，太可惜了。心心念念的这个，下次有机会吗？好吧，有机会，只要这班位没办法呀。啊，对对对，没办法，没办法，下次一定。下次一定。果冻呢？我没有。没有什么惊心动魄的记忆想分享一下吗？没有。没有，很冷静嘛你。那给狮子。过。啊？那也可能就是艾丽太猛了，就感觉除了艾丽，其他人平平淡淡吧，就这样吧。哇，你这话说的就有点过于谦虚了。安逸呢？安逸也给大家总结一下嘛，挺开心的。安逸牛逼，安逸打得好。下一个问题，因为接下来我们还有一个惊喜要送给大家，就是我们深渊的呼唤五冠军皮肤的角色将会在今天给大家揭晓。是的，不是红夫人吧？应该。让我们先请安逸来给大家揭晓我们第一个消息。会是什么呢？是破轮吗？雕刻家，是的，我们这次雕刻家会作为我们的冠军皮肤跟大家见面。为什么呢？为什么不是红？因为红夫人没上场呀，没办法呀。那为什么是雕刻家呢？对啊，他是红夫人最好的选择了，你之外最好的选择了，已经是。你的意思就是说破轮不配？你变得太快了，艾丽。然后我们问一下，接下来要给我们揭晓下一个冠军皮肤的队员，话筒给到他，我们可能已经猜到了。狮仔，杂技旁边的佣兵耶，yeah!
什么？其实不用说为什么，对不对？有没有什么自己对于这个皮肤的期待呢？嗯，其实就就当时转型后转型过来就一直就练了皱纹位嘛，就还是有点就我跟你说还是很有自己的精力和汗水融汇在这个角色里了，所以是非常希望拿下深渊的冠军之后能够出这样一个时装嘛。嗯，会有什么震慑 buff 在那个皮肤用它会被震慑吗？我希望你可以给观众朋友一个保证。我觉得你会。我会。好，那不重要，只要我们的粉丝不被震慑就没关系。那接下来我们就说完了惊喜，先来给大家送一波福利啊！我们接下来现场和直播间会有惊喜等着大家，接下来我们在直播间呢会有抽奖环节，我们可以来到我们的线上直播间，会送出 Space W 的帆布袋，还有我们 Wendy 的毛绒小挎包以及狼队的吸管杯，我们可以到我们的直播间去参与抽奖。那接下来呢就是我们的游戏环节。是的，我们这次游戏环节呢是通过粉丝投票选出来的，在投稿的200多个粉丝当中是有1/3的粉丝想要看他们玩这个游戏，猜猜是什么，看看你们是三分之几，猜是什么，你们投的是什么，你画我猜，确实是你画我猜，没有什么反转，所以接下来有请我们的曼妮上场跟大家一起完成这个游戏，欢迎妮妮。Hello， 大家好，今天呢我也是辅助大家一起完成这样一个游戏环节。哎，但为什么你会穿成这个样子呢？是说明一会儿有那个惩罚难道？这个就是留一点点小小的悬 念，对，留在待会儿就看一下是哪一对幸运的小伙伴要跟我一起完成一件非常快乐又健康的事情。你说到健康，我好像大概心里有那么一点点的想法了。那我们怎么分组呢？因为我们接下来的游戏规则就是我们的队员们会分成两组，3/3分组，有一个人负责画，另外两个负责猜，30秒的作画时间，哪一组能先猜出来这个组就加一分，所以我觉得分组还是蛮重要的。那就从中间分吧。你想了半天原来是这个 BP 吗？你们满意吗？我问一下洞子哥，洞子哥说满意我就行。洞子哥你觉得我们的分组应该怎么办？先说一下谁会画画，先给我打个招呼，谁会画画。有那个战术布置是吧？谁会画画？给我打个招呼，谁会画画？三文少爷呀，三文少爷会画画呀。你确定？他自己都可能不知道。他能画，画的好不好我就不知道了。好，那就这样吧。他要是画的不好，反正也不是我画的。对，是是是是，所以 Seven 会画画 ，Seven 可以自己分到一组。你别这样，主要丢人的不是我。对不起。所以还有没有谁会画画？刚才洞子哥问了，除了 Seven 少爷可以画，其他人都不会吗？就平时都不会画画。哎，就紫色衣服的画画吧。啊，三位少爷都出来了，那你们两个负责画画好了。那洞子哥你想加入哪一组呢？这边吧，这边毕竟丢人187吸引的注意力大一点。哦，我丢人吸引的注意力没有那么大，而且我应该不会丢这么大的人。有思路，毕竟画不画得好是他的事，我只是猜，他画得不好反正猜不出来的是他的事。咱不争馒头争口气，先已经把锅给他丢出去了是吧？咱不争馒头真的要嘻嘻不沾锅。嘻嘻，你就开始想好自己的新名字。那安逸，黑色衣服的你就只能到狮子那组去了。我都行。你都行。那小果冻洞子哥在这个环节我给你绝对的选择的权利，因为我也不敢忤逆他对吧。我们选一个队友，洞子哥选一个队友。我就选487这边。不，你然后你再选一个队友，你看现在幻鹤老师和狗哥两个白色，狗哥选了，那就跟我开始说的一刀切游戏，那我们中间这5分钟实在太爽了。好，手表战队。手表战队，那我们还是这5分钟有一点收获的，虽然说好像还是从舞台中间切开，但是有收获，看到了他们相同的配饰。那我们这边是不是也得搞一个什么共同点？他们那边弄了一个，我们是手表队，开摆队了，不可以这个样子的，叫摇摆摇摆队，摇摆队，那就是一会儿要上去惩罚摇摆是吧？哎，直接决定吧，就他们吧。啊，那要有点斗志，他们都摇摆了，直接就他们自己摇摆是很低级的，要让别人摇摆。哦，他要让你们摇摆，我们是深层含义。
没什么话要讲了吧？有没有什么狠话？你对于洞子哥对你的伤害，你有什么要回应？你跟我们是一队的吗？关我啥事儿啊？我又不跳，什么意思？嗯，他们怎么是四个人一队？曼妮是上来惩罚你们的。嗯，刚才八七问我说曼妮跟他们是一队的，那我们这边是不是少一个？我们两个是局外人。对，我们是局外人，我们不参与斗争。就像洞子哥说的，丢脸了也只能是你们自己。加油啊，加油！我们两个会默默的祝福你们。好，那有请我们的工作人员把我们的游戏道具拿上来。那这样我们就两个画画的来这边好了，对吧？两个画画的来这边。什么意思？就是。两个人擦，一个人画画。哦，谢谢。透题了。我们俩，我待会儿要去猜。猜不到怎么办呢？猜不到就摇摆了。我去精心挑选一下，你们先挑一个比较简单的。嗯，都挺简单。嗯，先挑个看一看，看一看大屏幕，大屏幕怎么猜还就开始看了？看到了，好吧，我已经看到了。八七过来看一眼，谁已经看到了？啊、这边有人说已经看到了。你看到有没有？八七，我已经看到了，你输定了。题目又不是你们的，不是你猜的，你猜的是师仔的。管你们事不是。来，我们就在这边开始画，好吗？一样的，一样的。哎呀，好害怕呀！我现在一样的，一样的。来，你们两个到这边吧，在舞台中间有那个灯光的加持，会比较有灵感。对我亲身有经历，上马狮子。他已经开始作画了，你这样背对阳光也是感受不到什么灵感的。对，你可以，哎，是的，狮子，你是在角落跟奖杯一起比较有灵感吗？你这个是什么东西？哎，咱们是得要去看。你画了个天气是啥？文字题是几个字？我要去看的。烧枪，烧枪了，我知道了，拿这些，知道了，还可以带提示，没事，三十秒钟啊，马上结束了，结束了好吗？人还是什么呀？来给大家展示一下，先让八七跟狮子给大家展示一下。八七那个呢？可以直接说答案还是什么？哦，太简单了。直接说答案吗？直接看你们。你如果你认出来，你认出来了吗？直接说吧。遥控器。要你猜人，猜人。哦 ，GS。你不是说道具吗？不是说猜道具吗？猜人。有失公平，但为什么让他们先猜？对呀、啊。那你不是说直接说吗？那你也没说不能直接说呀。我看到你们两个还在看，那要不就我们早说完了。老我以为你说三十秒说，我们就先好。那我们还比较混乱，对，我们试一下，还比较混乱。现在来好，我们继续到舞台中间了，我们到舞台中间。洞子哥，咱们往这边站一点。我们往中间去啊，好。麦没事，好，好，我们接下来刚才算试一下，好不好？对，试一下。你过来挑挑题，好。抢答是吧？过来，这个题我有一点，你看，给观众看一下。我觉得节目组好像有一点，有点变态是吧？这个，我觉得可以。这个正式开始了啊！好，我过去给你们看一下题。还得我们自己猜吗？他们看见了呀。其他旁边的回避啊，回避一下，回避一下。已经看了是吗？没看到，看见。哦，开始吧，开始吧。八七这个笔突然画了一下停了，思绪哽住了。狮子画的不错。
等他们画完了之后一起猜。他跟我说的是吃的。画完了呀，这也算提示。画完了呀。画完，他画完了然后说的。为了赢，他们已经开始不择手段了，已经开始拼时间了。赶快画，赶快猜。看在狮子笑得这么开心的份上，给你们加一分吧。一看就手速不行啊。八七还要注意一下速度。对，咱们还要在速度上面赢过。我下面再来挑一个题啊，挑个稍微简单一点的。这个还可以，这个还可以。偷偷给你们看，不是板的。狗哥的余光，哦，往这边，我们现在往这边。我说三二一，一起开始啊！三二一，好，快抓紧。大房，这是个房子里面的东西。这是大房，这大院。就开始标字了，这谁不地图记不下来呀？啊，这怎么回事啊？军工厂。有理解？为什么猜不出来？这为什么猜不出来是军工厂？这不很明显吗？这不很明显就是一个军工厂吗？先是有个大房，对吧？然后有个大房，然后他有个大房，全是大房，全这搞混了呀！大哥，你方向搞混了呀？没搞混呀？大房，这大房大门呀！来，八七给大家，八七展示一下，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其实画的是有点抽象的，但是还是可以看得出来，这里有一个。你得画重点，你不能画太多细节，你知道？我看不懂你画太多细节了。你先把细节画完，然后再画两个重点。来，我采访一下狗哥，你是不是怎么猜到这是个军工厂的？就比较抽象派吧，一个大房一个小房呀，对角线，对啊，对角线的呀，哇，我以为是看得出来，我以为是里奥，哦，对角线一个大房一个小房，你们两个怎么回事？我看不出来，检讨开始，我确实看不出来，我确实看不出，很认真的检讨了，可以，那我们再来一题，现在是一比一打平嘛，对，决胜局，最后一局了，准备跳舞吧，巴西，放狠话了是吧？现在。哎呀，这个可以。靠你了。最后一题了，关键点。好，三二一，开始。看见了。往中间挪。这啥呀？这是八七这个。前锋，五女河。昆虫蝎子，哇！来，确实不服不行。哎，你别猜呀！你别猜呀！你别猜呀！画了一团，来，画了一团。阿姨给大家复盘一下，他刚画了个什么？来，给大家复盘一下。我师哥给我画了一团东西在那里，云朵似的。我们来见证一下啊！大概就这个模样。对，刚开始大概画了一幅这个样子的东西。这个是怎么猜出来的？比较线要粗一点。你这个是想怎么表达昆虫学家这个含义呢？虫子啊。虫子。你写个虫子。在哪儿？知道了吧？可以，很有天赋哈，马上跟我们的三文少爷到海外去游历一下。再看一下八七这边画的。看一下八七。八七这个，刚刚他的队友在想说这个是什么？为什么是昆虫学者？所以为什么？会画画的和不会画画的可能都沉默了，就不把他推走，把人推走。这个哦，它是一个轨迹是吗？对，就是这样推，把他推走。哦，这是一个人啊，一个人是三个呢。就是李文生，不是想问一下狗哥，你们觉得是什么？就看到的第一眼，我觉得还是凤凰说虫子啊，第一眼就是虫子，不是虫子就是磁铁了。那你刚刚就是怎么没有猜？猜什么？猜那个就是。这是虫子，你哪里看出来的？先给我们讲一下吧。这瞎话不就是虫子了吗？虫子等于瞎话。那我现在问一下头子哥，你怎么看这幅画的？你当时猜是觉得是什么东西？我也不知道，我也不知道他在画。头子哥躺赢了，头子哥。所以这回合就是我们这边，刚才安逸也说了，没办法，这都能猜出来是昆虫。让一追二，轻轻松松。让一追二，轻轻松松。
拿捏了这个，被他装到了。那不是我们还能让一志愿吗？嗯，他们已经拿两分了。对，祝你们幸福哈。我们没有大比分是吧？我们只有小比分。对，没有大比分，你还想大比分？还想布局一下？还想翻盘呢？还打个波舞是吗？再来两轮，跳舞去吧，家人们。我们这回合怎么说？特地练了半个月啊，就是为了今天带大家一起快乐的跳操。来，就咱们过来吧，跳操的几位过来吧。怎么往后退了？哎，咱们来请你们，是不是？容我说那么一句啊。说一句吧，说一句吧。是是，谢谢你。我画的这么好，听我说谢谢你。我都看不出来，你画的这么好。好了，不用纠结了。有你真好。好，大家站在后面吧，就是这样均匀的站开。我想问一下，你们之前有跳过操吗？我真没看出来。没有。没有。最后一位呢？不可能。不可能。好，今天我们就是来完成这个不可能。大家现在可以摄像头打开了，我们开始带他们跳操了。这个场面可能很少能够再见到了。我现在把话筒先交给肖老师。而且是不是前面还有那种什么准备一臂距离散开？一臂距离啊，一臂距离散开。可以，准备好了。哇哦，超棒的！阿姨你超棒哎，看到你超会跳的。哎，有人摸鱼啊？怎么回事啊？那个 MVP 怎么刚才不跳呢？中央都被抑制，外邦来学干自己，把我民族意识拉近的全面正常的这个有链子。胖胖老师看起来满脸的怨念，他恨不得把狮子一个人丢在台上。没什么别的事，感到我年轻的子。胖胖老师加油。对，胳膊上的掰掰肉说再见。是之前冠军之夜跳过街舞的人啊。好，谢谢。曼妮来点评一下，你看他们三个非常谁比较摸鱼。感谢三位不走心的跳操，希望之后可以看你们之后多多运动，多多跳操好吗？一定来啊，一定带我。你们刚刚跳了之后感觉怎么样？还好。开摆，因为你们在开摆所以还好。我感觉是很爱跳这个舞，我很喜欢。我怎么感觉换和老师提了一口气啊？我是很爱跳这个舞啊，我感觉很喜欢啊。是他说为什么你很喜欢跳？他其实都很喜欢跳，到时候大家什么时候找个时间约一下吧，跳个什么一小时啊什么的这种。那安老师刚刚跳完怎么样？没什么感觉，甚至看到，因为你有点想笑。为什么？为什么看到他有点想笑？因为他跳得太摸鱼了。感觉没有啊，就是感觉偶尔看到会运动的小虫还挺不错的。哦，完美完美，这个原场可以不错，一会儿来主持人不报道啊。然后接下来我们会有一个小任务，来有请我们其他的狼队成员们来到我们舞台中央。是的，没错，刚才我们的狮子跟八七两个人已经完美的展现了他们的绘画才能，接下来我们的狼仔们一个都跑不掉，我们需要每一位队员都给自己接下来会从抽奖箱抽到的那一位队员画一幅肖像画。对，我们就是雨露均沾。好，有请我们的工作人员把这个道具拿到我们的舞台中央。好，谢谢。没想到吧，哈哈，我们这不是一个选择题。你们有想画的人吗？安逸，抽到自己就是自己的画像吗？还能指明画谁的吗？不能，我就是想采访一下。那你问我干什么？我就单纯问问。
你想画谁？我想画，画个简单一点的吧。简单？谁比较简单？你说谁长得比较简单？来，底下告诉我谁长得比较简单？什么意思？谁都有点不行。谁简单？你说谁简单？我说细节少一点。啊，细节谁细节少？谁面部细节少？来来来，你跟我说清楚，谁？肖老师是不是？肖老师，对吧？白色比较好画。确实确实。嗯，好，谢谢啊，谢谢。刚刚来主持人不报道，现在就得要退回去了。要退回去了，不要你，不收你了。好，我们有请。那你给我小伙洞怎么感觉他都要开始画了？来，洞子哥抽一个，让我来康康是谁？哎，怎么还挑起来了？哎，不可以挑。哎，洞子哥怎么可以这样？最后一次，最后一次。最后一个什么意思？哦，抽到了，这个是谁呢？先冲后面的，管我干嘛？啊，对不起，快道歉，快道歉，快道歉，走下一个流程，走吧，先走吧。我们一会儿排除法给洞子哥排除掉就可以了。这个是谁？幻鹤。幻鹤，啊。怎么？哦，我把你画得很好看的，嗯。嗯。我跟你不是一个宿舍的呀，你也进不来啊。没事，不要慌、啊、总有办法是吗？办法总有困难多。哦，办法总比困难多，可以，没问题。来，接下来狗哥。会抽到自己吗？艾利克斯，难道说？安逸，嗯。有什么想法吗？抽到了安逸。没什么想法。哦，觉得好画吗？挺好画的，挺好画的。你被伤害了，待会儿期待一下这个挺好画的，看能画成什么样。立了一个 flag。好，我们下一位。Okay、好不好画不应该取决于画技吗？怎么取决于人呢？讲的好像很有道理。这是艾丽，是自带抽到了艾丽。哎，怎么有人开始画了？有人抢跑，这边还已经开始笑起来了，而且他画的完全我看不出来是个什么，这个是最关键的。来，咱们下一位抽了。哇，抽到了小果冻，可以，头子哥，一个还让我抽。还是得走走流程的，没给我，毕竟我们也不知道果冻画的是谁。这个是四八七，怎么样？简单吗？你好好说啊，你好好说。非常的 nice， 非常的 nice， 就喜欢画。好，他们已经开始了，那我们也赶紧开始吧。这边画的太帅了，就只能说太帅了。所以小果冻抽到的是谁啊？啊，今天不跟你说。这是一个秘密，他说要待会儿展示，但是生动形象，他自己非常赞扬。是狮子，对，通过排除法，那确实看不太出。那个是一坨海草吗，小果冻？不懂得欣赏，不要乱说、艺术，我们要用艺术的眼光。道歉，肖老师，对不起，那是一坨艺术。好，这是也是一坨艺术吗？哎呀。你的快画水平，你不要羞辱小学六年级的孩子，你这个四年级还可以。哎，幻鹤老师画的挺好的，起码我能看出来是一个头。狮子也不错，狮子是画那种拟人啊，他是拟人。本来我这个腿就放到这来了，我都画完了，你现在弄个毛？我都画完了。现在只有小果冻一个人率先完成了，画完了吗？啊，你这个也看得出来是个人，你这画的谁来着？完全把我的记忆力搞错乱了。这个对勾是个嘴，对吧？是吧？可以理解为是个嘴吧？还没完成，还没完成，还不一定是个嘴。好，继续，加油，安逸，我期待你。好，不是对啊啊。能看出来是个人吧？他自己看了都沉默了。来看一下，你们两个在交流吗？
觉得对方画的怎么样？非常不错，他试图拿这个板擦去擦白纸。获得奖了，我们两个给了很高的评价呀，你们两个。这个是要送给粉丝的，所以你。你要是画这个画然后送给八七的粉丝，你也知道你会有什么下场，我希望你认真一点。你不行也得行，安逸啊，换鹤画的。嗯，好啊。我喜欢狮子那个，狮子那个确实有想法。我看出来了，狗哥这个其实画的还挺细节的，就是还是能看出来一点的。最细节还是我的一点啥，还是艺术还是形态，就艺术有一点艺术。好。哦，幻和老师这个是直接舍去了脖子的部分，然后但是画了一个很大的肚脐。啊，这不是肚脐，这是衣服。我觉得差不多了。你觉得差不多了，你觉得你的生命走到这里就可以了是吗？肖像不是，我先偷偷的给画个头就行了。可以画个头，那我们可以偷偷的给屏幕前的观众朋友，包括现场的粉丝看一眼你画的。一起展示吗？我建议他们现在应该把名字贴在左边，然后画在右边，可能不然的话，到时候大家都不知道这到底画的是谁，是什么东西。我觉得也是，你们标一下自己画的人吧，我已经完全不记得了。要不是那个东西挡住我了，不然不要拿画笔。写上名字啊，写上名字。差不多了吧，我觉得。这腿要是再大一点，往这边画一点，是不是就很成对比了，是吧？果冰是谁啊？安逸在那个板上写了小果冰三个字。小果冰。不要说这些，还要DQ了啊。阿姨，我们真是看错你了。该怎么行？太久没上笔，太久没上笔，理解一下，冰之，我打字贼快。没事，起码都是这样的，都是这样，起码画的挺好的。嗯，别画了，答应我别画了，不要再添加细节了，我已经不想再看了。啊，我的眼睛。马上去挂眼科，我们画好了之后就一起给大家展示一下好了。好的好的。好，来我们三二一啊，就让冲击来的更猛烈一些吧。三二一，亮题吧。展示。狮子，你这个，你就必须展示出来，你这个啊，哎，形象各异，大家打个分，看比较喜欢谁的大作。每一个人都可圈可点，是我不懂艺术，家人们，我们看到了一团艺术，新会官的职位，我们没有参悟他们这个艺术的这个精髓。我们把这个题板放下来，我们挨个给大家展示一下，给我们的镜头看一下，然后来解释一下你画的这个小帅是个什么东西。来，给镜头前的观众朋友。哦，我忘记画耳朵了，赶紧，那你把另一个耳朵也画上吧。你这一个耳朵有一点不对称。好啊，一个是心形的，一个是半圆形的，求你了，不要再画了，可以了吗？耳朵还要有什么细节吗？四个耳洞。好，来给我们的镜头看一下，这个是画的四八七小帅。我们大家记住后面这张脸。安逸啊，你说两句吧，给八七道个歉啥的。八七刚刚看到了没有？八七，在我心中八七是最帅的，但是在你的笔中可能就不是那么回事了。嗯，八七你开心吗？画得非常好，能不能说一模一样，只能说毫不相干。除了歪嘴能看出来之外，啊，你还看出了歪嘴，还有一点特点呢。可以啊，画得很好，以后不要再画了。好，谢谢谢谢安逸，谢谢安逸。欢贺老师也来展示一下果冻。这个
胡子是怎么回事，黄黄老师？哎，总有没有刮胡子的时候。你这是不是果冻？这个是买买题。果冻自己看到了没有？给你优化了一波。优化。虽然没有的那个那个什么啊，有。有一点，果冻要走进去看一下，小心一点，小心一点，四旭的那个什么啊，小心一点啊，四旭的，你懂的。为什么有四个四旭？那个不是，这四个是什么？换和是腹肌吗？四旭的那个啊，是四旭的。腹肌不有八块的吗？四块也有啊，一块也有啊，就是可以，已经很不错了，起码还是个全身啊。你看你这个画的只画了一个头，那狮子。你艾丽其实是蝙蝠侠，但是没画好。对，其实有一点不太像你画的是你来给大家解释一下你的灵感。我是想画狗头套的，但没画出来，所以你就画了个驴头套。这个怎么看也不太像是。你是画到哪儿的时候觉得慢慢有一点不太对劲了？刚下笔，慢慢的就变成这样了。刚下笔，脖子呢？没有，没有脖子。对，狗头套戴的狗头套把脖子挡住了。他从第一笔开始可能就有点走形了，到后面。你为什么头套还要摘一半呢？是有什么故事吗？它上面是黑的。哦哦，它不是面罩，它哦，它不是面罩，它是就是这么个形象设计。挺别致的，来送你送你啊！谢谢谢谢谢谢，我这也不敢拿出去啊，我这也怎么说？嗨嗨嗨！确实，你像的啊，像是老八小狗。狗哥很满意啊，你已经通关了。艾丽画的这个是安逸。好累是吧？是黑白熊吗？是有特点的，对，大家细看是可以看到的。上面那个小胡子是啊，这个是那个嘴巴，是大佐，就还是那个画歪了，那个画歪了，那个画歪了，画歪了。你当时画的时候思路是什么样的？本来是不要嘴的，本来是不要嘴，那怎么为什么又加上了呢？你想一想，我忘记他嘴长什么样了。哦，所以就随便添了。你这个还加了两个眼镜，这是眼镜吗？本来想画人脸的，但想一想，哎，这个可以画黑白熊。那为什么这个眼镜它没有中间那个？它是只有两段了，这个是原本是想画人。对对，画的不对劲了，就突然换了。突然就本来是想画人，然后画了眼镜，画了一半，中间的横也不画了，直接变一个物种了。突然想画人，对对对，后面发现画的不太像人，我们还是直接绕个圈。嗯，可以可以。安逸喜欢吗？我都以为不是我，我都忘了原来画的是我。不错了，挺满意了，我觉得比你画的至少还是有一点特点的。嗯，再来看一下八七的吧，八七展示一下。非常的明显，我觉得。这还署了个名，他还在下面署了个留了个名。你看我这个，幻鹤的小双下巴，天天跟我讲我有双下巴，小小头发，小小地势的洞，昆虫的那个招虫的那个，非常的像。除了这个四肢有点不协调之外，其他都挺好的。晚上别睡了。这边已经开始小心一点，晚上那个门锁紧一点。打分呀，好，不打分。方鹤打个分，沉默了。想他不想打分，他想打四八七。这只要你睡得够好，我就心满意足。已经开始策划晚上我应该怎么样去进门了。你们就互相伤害吧，你们。来，我们来看一下洞子哥的。洞子哥这个他一直在给我赞扬他的这幅画。神笔马洞，神动形象，太帅了，神动形象，四打个分。除了四肢有点压根打不着、啊、还有四肢，这不是五条腿吗？除了四肢有点压根打不着，那个头还是挺像的，头还是挺像的，头还是很好的。狮子你觉得呢？说不出话来，物种都看不出来。没事，还好果冻非常细心的给到了解释，所以我觉得不管怎么样，大家还是很有绘画天赋的，很有艺术细菌的。是的，没错。所以接下来我们这个画我们就不私藏了，对吧？我们没有办法欣赏，我相信观众朋友们，包括现场的观众，会比较期待这幅画的流向，它会不会在拍卖行拍出天价的？
让我们一起来期待一下，我们马上会在选手们的微博或者他们的直播间进行抽送，所以这一天大家可以期待一下。没错，好，谢谢谢谢谢谢你们，谢谢你们为我们展示如此强大的天赋。来，我们把画板还给我们现场的工作人员吧，辛苦了辛苦了，太不容易了，这真是一次可喜可贺的尝试。好的，那么接下来呢还有一个资讯要与大家分享，就是我们狼队第五人格分部深渊的呼唤五冠军专属装扮已经于5月26号正式上线了，不仅有我们的专属动态的点赞效果、进度条效果，还有界面效果，超多有梗的选手表情包，还有专属空间背景图等你一起来使用，赶紧冲吧。好的，下面我们今天的第二个游戏，其实说是游戏不如说是挑战，是黑箱挑战。对，你有看过是准备的什么东西吗？我是没有看到，我刚刚浅看了一眼，就有惊喜也有惊吓，惊吓看一下待会儿咱们选手的这个感知能力吧。嗯，喜欢喜欢，真的好喜欢。是那个是做不能看啊？不是不是，是做里面就是纸条上写的事情还是？不是，不，你要去伸手去感知，就你要去感受，我们也不知道里面放了些什么，就像我们刚才感受你们的艺术一样，去感受箱子里的东西。还好吧，我觉得其实我相信贺导他不会给我们的选手准备什么太复杂的东西，应该没问题，应该没有会动的吧，应该吧，应该是没有，没有吧。啊，那好，那我们就先来我们看一下这个，好神秘哦。好，小心小心，不能看，我们是不是要有一个遮掩的小动作，来侧着头侧着头，对对对对对对，把眼睛都挡起来。这个侧着头怎么侧到这边来了？动作，哎，你这眼睛是在看还是在闭？看这87挡的多严实呀！大家这个声音，有东西的里面是。哇，还有两个，我们还有。大家在往下面摸的时候，避免选手们把头伸进去啊！特别是这个中间这个箱子好危险！我刚说到什么？好，我们可以转身过来了。好，他摸另一个，他看了这个摸另一个。接下来这个挑战呢，就是一个一个猜，猜到的就会奖励凯如索的丝巾一条，奖励你们。猜错的就要给现场的粉丝送出丝巾一条。哇，所以粉丝说快点给我猜，所以接下来现场反应，对，观众的任务就是要误导他们。是的。哦，好像有人刚刚搞的那个，谁先来啊？我们就先上的队员们可以选箱子，对不对？谁先来？是只选一个箱子是吧？是的，选一个箱 子。你要先来吗？八七都行，挑战自己来吧，选一个箱子。选第一个，这个第一个还是那边的第一个？那边第一个，这边第一个。好，咱们就伸手，大家可以给点反应，到时候。其实我也不知道这个是。哎，你要先触摸，哎，不能看，你要先触摸一下，感受一下它的那个形状。它那个是什么材质？是什么东西？是活的还是？八七描述一下。它是一个东西。啊，好，是的。是个什么东西？但我要具体说出它的，就是这个名称吗？对的，对。这我拿出的。它是个东西，肯定是不行的。对，要说个起码说个大概。你要说个大概。哦，这是一杯水。啊。哦，对，确实是一杯水。所以你确定了吗？对，我确定了。这是你的答案是吗？非常确定。你对啊，你是从什么地方觉得说它是一杯水？是全方面的感知过了。他是从为粉丝出发的角度觉得它是一杯水，那你从自己的角度觉得它可能是个什么？你应该吧，应该它是一个玩偶。所以其实还是水，对吧？对，就是水。好，恭喜你答错了。我们接下来会向现场的粉丝送丝巾一条。
我们是要现在就准备了丝巾吗？哦，我看到这边有工作人员，这个是一个展示的箱子，对吗？是我抽号码吗？对，上。啊、好的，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有请我们的工作人员上场，让我们的八七抽一个现场的号码。来，有请，有请我们的工作人员上台。我们在这边，动子哥，这动子哥要先检查一下，对他要帮你们看一下子。没有主持人，放心吧。哦，还要摇一下，好严谨。我给你们把这个拿开，你们看一下他的，摇一摇，喝前更健康。那边，那你。没事，放这里。哎哎哎哎，怎么已经掉出来？摇出了一个幸运观众。哦，就这个，就这个掉出来了。哎呀，这个是啥呀？他啥都没写啊。哦，啊，看不清。哎，怎么又掉了一个？好幸运的观众啊！重抽吧，那既然抽了两个，那就重抽吧。本来是一个的话，那就选这个了，那两个就重抽吧。两个就不好选了。你说了算。粽子哥很果断，咱们再重新来一次。本来是一个就。八七抽一个，这个是号码是哪里写号？哦，编号是下面有编号，五十还是零？哦，是五十。大家可以注意一下自己的编号。五十，五十，哦，谁是五十？是哪一位幸运的观众？哦，在那边，哦、那里，恭喜恭喜、嗯！还好他不是水。你帮我，他又抽一个。大家不都又抽一个？没有这么大的欧皇，应该没关系。八七不信，他万一再抽到一个五十，你都放进去了，放进去吧。我老的了，那你就拿着吧。那不能让人家又抽一个。是，对，你说的对，豆子哥，你说了算。好，给我。我们第二位怎么说？狗狗哥。到我，到我。OK， 来选一个箱子吧。谁去尝试？啊！大家效果真的给的蛮足的。榴莲，好，恭喜我们的艾丽获得了丝巾一个。好，恭喜艾丽，真狗啊，我们不用抽奖了。那你要不要把这个送给粉丝嘛？送给粉丝吧。啊，送给粉丝。好，撤回我刚才说的话，艾丽真宠粉。我们再拿出我们的幸运的抽奖箱，艾丽过来抽吧。嗯，艾丽还需要再摇吗？哦，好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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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太严谨了吧。是谁？谁？49号。哦，49号和50号。今天是那一串是有那种幸运的 buff 是吗？他快点坐过去。哇，恭喜恭喜恭喜！嗯，好，这里收藏吧。你要？好，我们下面怎么说？谁已经迫不及待了？不准看，怎么回事？不准看啊！什么感觉？它的那个触感是什么样？水晶泥。好，恭喜你获得了丝巾一个。你要送吗？好，来，我们给现场的观众朋友抽出去。我现在开始担心贺导，咱这个箱子质量是可以的吧？待会儿再摇一遍都。狼仔们都非常的宠粉呢、啊，好严格，好严格，不会抽到48吧？那就消消乐了，不会吧？十八是哪一位？啊、哦，恭喜恭喜你！换贺老师，啊，安逸老师 ，Go！ 还有哪个没被抽？我忘了，再过。哎，这个安逸，安逸那两个也没有抽过，对，不要你选一个，幸福三选一，咱们要把手这样伸着的，安全距离对，还有这个是吧？对，是的，那边还有一个，这儿还有一个，你自己选一下。别害怕。哦。哦。这也太简单了吧？能不能换一个？啊，这也太简单了吧！你说一下，你觉得是什么东西？羽毛球。确实，恭喜你。那你恭喜，那你就送礼品嘛，还要换什么？对不对？不用换了，我们把这个箱子带回去慢慢玩嘛。哦呦，怎么不问一下我意见呢？完了，箱子真的垮了，贺导，怎么回事？
我终于等到这一天了，豆子哥赔钱。刚刚还在说说这摇来摇去，到时候真的垮了。应该有预算的啊，我没钱啊。喂，贺导。没什么，我直接说，我直接说。等我。打开天窗说亮话。你先开说吧。选吧。反正应该有预算的，我没钱。没事，豆子哥，咱不会收你钱的。没事，我也没钱。21号。21号是哪位？哪位？哪位？恭喜！哦，恭喜恭喜！还嫌简单啊？太简单了。你先上了。你先。别谦虚了，你拉扯是吧？拉扯。快一点！你先，我直接把你脸上还我。不够去你先，那我来。别开始，别开始。哎，小对，这两个选一个。黄河老师，小心，黄老师小心一点，黄河老师小心，黄老师小心一点，黄老师。哎，别慌，你不要一下伸进去，小心。怎么有点像头发？神奇的东西。难道说是谁的头？这一看这个柔软度，这不会是顶级假发吧？还能摸出来假发的等级吗？它这个触感。顶级假发和普通假发有什么区别？黄老师，你自己说有什么区别？区别很柔软是吗？没有，就夸一下嘛。只是想给他简单的加一个形容词而已。对对对，好，那有请我们的黄老师，肯定也要送嘛，对不对？啊，我没有啊。啊，你不送吗？啊，你不问一下我意见吗？我刚才也没被问。我现在问你，你要送吗？不送。啊，真的？为什么呢？你先说一下啊。因为体现，因为他们都轻轻松松送出去，显得高贵一点，我得收一下嘛。收一下之后再偷偷摸摸的那个什么意思一下嘛。在直播间抽抽嘛，意思是？那总得偷偷摸摸一下嘛。留下一个孤板，对吧？就万一今天现场全部送出去，直播间的观众朋友们怎么办？啊，有点道理，是不是？给你圆回去了。要给大家一个小期待。反正都是要处理掉的。你也不用把我给圆回去这句话说出来，你自己心里知道就好。像又没有圆回去了。好，谢谢啊，谢谢黄浩。所以就是拿回去偷偷送，对不对？没错。好，提前感谢。哎，我先啊，已经不用过流程了。好，抽吧。你觉得是啥？布，红色的是吧？应该是。还能摸出颜色的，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反正但是它是个布，但是我不知道它什么颜色的布。大家给个反应，它是不是什么红色的布？他还想把布的颜色摸出来。东子哥现在在尝试，这是怎么摸出来的？是不是？不要给我。不，大家听不到你的声音。我送的是啥？刚刚送的是什么？我们刚刚前两轮送的是什么？刚刚送的是这个叫什么丝巾呢？啊，丝巾啊，是对，这个就丝巾。对，是不是限定？是是是的，没错，就是这个，是的，就是这个。所以是红色的吗？你拿出来给大家展示一下嘛，这个丝巾长什么样子，对不对？来给大家展示一下。是的，没错，我们的丝巾反了，这样。这个收到的观众朋友真的非常幸运，因为这款丝巾呢是我们应援丝巾的首次曝光，它是由意大利高端男装品牌卡鲁索与狼队电竞联袂打造的一款联名系列专属应援丝巾。哇，小果冻好尽职尽责，谢谢果冻。它不仅是设计，而且它工艺还加了荧光的效果，我们收到的观众可以哪天对没有灯光的时候去看一下，非常的有电竞的元素啊，就放回去了。好，雷蒙一下。不，雷蒙一下。雷蒙一下也不知道给谁。哎，已经他在看了。我也不知道哪个是谁。我抽吧，直接抽吧。55号。55号。55号。是哪位？15号还是？55号。55。还是15。55号。55号在哪里？哦，看到了，哦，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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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的，那我们现场的丝巾已经送完了，还有一条是幻鹤老师偷偷带走了，对不对？我们可以去期待一下幻鹤老师什么时候会把这个丝巾送给大家。那我们现场的观众朋友收到了礼物，我们线上的观众朋友第二轮抽奖也要开始了。我们在线上的直播间也会抽取到卡鲁索的丝巾，还有我们的深渊的呼唤五冠军纪念 T 恤和深渊的呼唤五冠军纪念的选手立牌，我们可以一起期待一下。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先来把这个游戏的道具简单的收一下好了。幻鹤老师，你觉得你在直播间抽或者自己偷偷抽是不是要加码呀？今天送一条，
过两天会不会就要送两条，然后如果你四天之后抽就要抽四条呢？那这个加满那肯定不会，因为、啊、那肯定不会马抽啊，所以说没有加满可言、嗯、没钱。最后两个字是重点。狮子，你觉得那个丝巾好看吗？嗯，好看，好看。你有看到吗？看了。你觉得你比较喜欢上面的设计吗？因为你们这次好像不仅有新的丝巾，你们的队服也有一个新的改变。因为马上我们2022年的夏季赛就要来了，其实我们今天的冠军之夜马上到这里也快要接近尾声了。那新的赛季我们狼队呢也迎来了新的青训选手的加入，狼队的银铃正式连接，所以接下来我们来一起见证非常有纪念性的一刻，就是有请我们的银铃和我们的经理简单来到我们的舞台中央，来欢迎两位，欢迎。来到这边，是的，没错，接下来就是我们的狼队队服的授予仪式，有请简单为我们的新选手银铃授予我们狼队的新队服。哇哇，首次公开亮相、这个、对，展示一下。这是我们第一次展示这新队服嘛，我们这次的队服还是用黑色和黄色的底调，然后应用了还是我们赛场那句话，就是目之所及狼啸志，以狼之名铸荣光嘛，希望在未来的一年里面可以我们继续用这种狼性的精神，然后一起在赛场拼搏，继续取得好成绩，也非常欢迎银铃小同学的加入，谢谢。嗯，欢迎，也是希望新的赛季狼队的每一位队员可以继续加油。好的，那到这里呢，我们本次的青年活动已经圆满结束了。没有中奖的观众朋友们，我们狼队电竞之家小程序的新功能已经上线了，大家可以到我们的小程序去积攒新 buff 值，兑换更多的狼队好礼，还可以领取不同的权益卡，赶紧扫描我们的微信二维码进入到小程序当中吧。好的，那也是再次感谢大家的陪伴与支持，再次祝贺狼队。我们今天狼队冠军之夜到这里呢，也是再次感谢 CC 直播和第五人格赛事对本次活动的大力支持，感谢 CC 直播哔哩哔哩斗鱼直播虎牙直播，感谢 Caruso 和 WWFC 对本次活动的品牌赞助。最后呢，也是希望大家能够前往我们的 CC 直播间观看我们的狼队冠军庆典，超多庆典福利大放送，商城西式时装，还有我们的冠军随从随机掉落，来到我们狼队选手的直播间，灰烬 Alex 安逸亚，还有 CC487 CC 铁憨憨狮子 CC 幻鹤 Rose 小果冻一键关注，为我们的选手加油助威。